单车骑行在冰冷的路面，无意打开你听的歌单，随心听着歌声中的执着的温柔多情。你的执着，你的温柔，你的善解人意，打开了我冰冷坚硬布满灰尘裂纹的实心。以为我心够冷，是那融化不了的冰封；以为我心够硬，是打不碎的实心。不想它早已布满爱的裂纹，被你的歌声慢慢的融化，慢慢的剥离它那脆弱的外壳。不想它是那么的心动，那么的渴望，那么的光芒四射，那么的对你心动。将这首词写给你看，真的当心很怕写的不好，被你笑话我幼稚，但我还是决定上传，表明我此时的心境。真的好乱，此时正听着你听过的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